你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吗？台湾有将近500万人有打鼾的困扰，等于是将近1/5的人口，这个数字之高真的非常惊人。国内有发明家就研发了一种止鼾器，睡觉的时候只要把像奶嘴一样的止鼾器含在嘴里头，身边的人就可以一夜好眠。真的这么神奇吗？我们一块来看看。这是火车的汽笛声。这是先生的打呼声，这是直升机的螺旋桨，这是小姐的打呼声，实在太惊人了。会打呼的人自己睡得很好，别人睡得很糟。3年前来台湾帮佣的阿兰，头往枕头上一靠，打鼾声好像雷公发脾气，原本神经衰弱的雇主就更衰弱了。会把我吓醒，心脏就会蹦蹦跳。我本来就有心脏病、高血压嘛。正当吴太太全家陷入精神崩溃的边缘，还好出现了像奶嘴一样的新法宝——睡眠止鼾器。大约1颗鸡蛋这么大，用弹性的矽胶做成，短腰腰，睡觉前往嘴里塞，睡着了不但不会掉，就连鼾声也跑掉。喉咙的这个咸涌水，这个咸涌水呢，堵住我们的呼吸口。当我含着的时候呢，同时咸涌水就打开。这个咸涌水一打开，气一通，声音自然就没有。戴那个就不会打呼，就不会搅到人家。成人的大奶嘴真的有这么神奇吗？那一般那种定型的固定的器具的话，大概因为每个人的嘴型构造跟阻塞的原理跟部位都不一样，所以可能要病患本身尝试之后才知道这个适不适合他来使用。所以说打鼾原因百百种，有困扰先找医生，找出打鼾的源头。假如配对成功，小小一个止鼾器，小兵也能立大功。记者江竹祥、吴彩妮特别报道。